一脸猥琐的摄影师透过小窗上下打量着眼前女孩，双马尾造型加上粉嫩小短裙，无一不在撩拨她那扭曲的内心。虽然这是他最喜欢的萝莉造型，但他还是要收钱。看着肖恩手里的一沓钞票，他连忙打开铁门。等到两人进来，又立即将门锁上，生怕被人发现，因为他是一个摄影师中的败类，平时的爱好就是骗未成年拍照片。摄影师表示，这里的衣服随便用，他只收取报酬和女孩的底片。看着这些恶心的服装，心怀正义的肖恩自然怒火中烧，照着猥琐的脸颊就是一大电炮，这是给他的一点教训。原来两人为了找出被追杀的原因，特地找了一家黑店，洗出女孩在葬礼上拍下的照片，弄清两人为何会被人不远万里追杀。但这个